等一下啊，我忘记按开始录。你看你看，他整个在铁轨上飘哎、欸。我看不懂他在开什么。你看你。What's in the rules?他怎么没有动啦、啊？哎、欸，我不能上去哎、欸。看懂，这是他的问题还是我的问题啊？他太累格了，他太累格，我没有办法跟他玩。哦，真的耶，到扣押场，我们看一下扣押场在哪里。有人知道扣押场在哪吗？扣押场，扣押场在哪里啊？没有扣押场哎。可是他完全没有圈圈。按 M。What up, Wussy? I saw you racing. Not bad, but it's time to move out of the blue chips into something more volatile. Up the risk.Up the game, you feel me? I'm talking parachuting. 那我们去跳伞好了啦。Totally rad jump spots, so crank it up a notch. 走，我们去跳伞。Dominator out. 这里有一台车没有在动哎、欸。好，就开它去吧。哎、欸，我们还会塞车哎、欸，有没有搞错、啊？哎、欸，我看一看他们车子，他们那个高速公路的路况也没有比我们台湾好到哪嘛。哎、欸，我可以不要电台吗？不然有电台每次那个就没有音乐了，然后我们就我那个 YouTube 都会传不上去。我看我们自己唱好了 ，Every day, every night, crazy for love。我想先拿回我的欧多拜。
我们康莱的 Odobai 现在是我的 Odobai。我们把美式肌肉车拿去卖。啊，糟了！大家快来！我抢到游览车了！我抢到游览车了！游览车好慢哦！哎，各位，我抢到游览车了！是不是没人啊？我看一下。好像真没人呢、欸。我看一下，好像不是好友战局耶、欸、我觉得很麻烦，我要是去那个对啊，我把它抢哦，好好，我去开，我去开，这样是我的战局了吗？看这有摩托车耶、欸，好了，不然我们来试试看那个好了。我们去抢劫好了。走。哦，原来是这样哦，这样很麻烦，就不方便。有啊，豆腐的粉丝很多欸。我每天来都看到有人在问豆腐来了吗，这样。啊，好像有什么巴士风云，我们再去看看。好，我们去巴士风云，走。不着急啊，反正他会回来的。我们要先赚钱。真的啊，队长已离开抢劫准备。Hello，Hello。所以我们只好再去赎回我们的。回自己的车，这样很麻烦欸，动不动车子还会不见。哦，
现在是我的了。Oh shit！超烦的啦！啊不是！好吧，总算抢到了，你出来！刚才撞我，讨厌！舱顶盖怎么没办法打开？超烦的，他又不开走。算了，至少有车了。哦，这台挺耐撞的嘛。哎，这台我们拿去看改车王给不给好了，我看一下附近有没有啥改车王的。好，我们去找改车王，看能不能改这一台。都是那台臭车啦，走开！如果侠盗猎车手改成真人版的话，我们一天不好都要十几百次。不是，我想改一台耶，这台应该可以改吧？都是小车了。What's wrong with her now?出售，哇，9100，那我把它修好可以卖多少？长得还好啦，就是大家不嫌弃这样。哎，这个轿跑车好多钱哦。9500哎！耶！哇，那个轿跑车超值钱的，你们。嗯，我看一下。对啊，刚刚那一台卖9500哎，轿跑车，轿跑车超棒的。希望可以再拦到一台轿跑车。这台不好。轿跑车。这台不好，这台也不好，真的，我们要锁定那台车。哎呀，高跟鞋可以这样跑，其实还破掉一把的。我们来看看有什么值钱的车。
开始搜寻。嗯。其实这台黑色也不错看。哎，出来，现在是我的了。看一下我的个人载具，跑去赎车。真的，哎，刚刚那台车超棒的，真希望可以再弄到一台。拿去轮流卖掉。好，右转。看到我的摩托车吗？我的布布。好，我们可以去解任务了。真的，这是谁？我们来解任务好了，拍摄清单。这个巴士风云不知道还能不能玩？真的。可是超跑他不给卖耶、欸、好，先购买所有子弹装备。幸好我已经跑掉了。真假摩天轮那边很多。好好好，我等一下去找。那个巴士风云我今天有玩，你知道吗？我一直走奇怪的路，你知道，超白痴。我的好友啊，这样很麻烦，让他自己找好了。噔噔噔噔噔噔，嗯噔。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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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叭梆梆梆梆梆，噔噔噔噔噔。哎，怎么办？他都没有在动哎，他人有在吗？哎，那不是那个小红人吗？叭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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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叭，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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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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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叭叭。嗯，应该是你的画面问题，你 F5 刷新时事。头发绑这样好看。那就只是阿伯的夹子夹起来而已、啊、这也没啥好看不好看。快，还差一个。好久好久，到底要不要开始？到底要不要开始？现在还差一个人，还差一个人。就没有，就是这样听得到讲话声吗？哎，你说那个房主人在不在啊？傻避暑哦，好啊好啊，什么傻避暑？买股票，
那是你们不嫌弃，你还真，我如果真相信我很正，那还不得了了。还差一个，怎么没有人要玩？好久，好像1500、1600吧。好久好久的故事，怎么还没开始？现在我就想玩嘞，怎么还不开始？现在我们三缺一个，因为现在没有人玩。哎呦，今天怎么回事？大家嘴超甜呢，发生什么事情了？为什么大家的嘴这么甜？这么甜，这么甜。哦，我看看。我的好友。耶、yeah, ！拉了一堆人。快点，快点，来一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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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敢不敢？敢不敢？敢不敢？啊，我是在网络上买的，就是网拍什么的，然后有的时候可以捞到一些便宜货，所以就，咳咳，哦耶！Laughing your eyes, sitting silent by my side, going on, hold me hand, wallet to the night. Go, go, go! Go, go, go! 房主在不在？ Is anybody here?Can we begin? Noon of Lows! 都可以啊，啊就过来，过来就并桌，并桌就大家一起玩，这样。好像不在哦 ，Shizer。哎、欸，有没有人？有没有人那个啊？快快快，随便开一个房来玩。哦，想玩哦，都没有人要开始，我今天是悲伤。因为我等级不够，所以我不能够叫 NPC 派差事给我、哦。这个是偷飞机的，我们试试看。开始了，开始了。什么？有什么 bug？哎，我好想打副本呢、哦，为什么都没有副本？哎，有没有人是台南人啊？听说这个是台南的名产，哎，是真的吗？台南人，请给个解释。
等一下再等载入中，有点久。这个就是腌的肉肉，然后用葱花下去烤，这样。什么？我要放弃了，叫他们派工作给我好了。What's going on?寻求差事。Sure, I'll send you the details. 有点像，它是外面是包肉肉，然后里面是葱花。Hey, my favorite client finally remembers my number. How you been, buddy?我们开困难的好吗？比较多钱。没有，它是一大片的肉，然后里面包葱卷起来下去烤。大家快点来玩！好，然后要怎么开始？This ain't your game, my G. Everything that you see is probably styled by me. I'm like the OGs. Okay. With the Nike Air, slightly rare, but the OZs of the Jack Herrera Silvers. Listen, here we out of there. The block in here. Good job. With the dishes like stocked in here. Swish. I gotta shoot my shot in here.Focus on the prize. That's why I squint my eyes for real. See it. People's eyes wide. 你们都没有发现。你们都没有发现这件衣服吗？有没有发现这件衣服发生什么事？好烂哦！绿色。他怎么叫那么大声啊？好像开错路嘞、欸，大家都掉车了。
我开错路了吗？怎么已经有人捡到安毒嘞？现在要怎么办啊？哎呦！哦，他在合体下哦。哇，怎么办？怎么办？好啦，走这边好了。糟了，队友在哪？我看一下。他们的开始他们的开始我们来不及参与，可是我们可以参与第二波的，就是运过去。好迷路哦，我的妈呀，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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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队友来了，队友来了。你看，我们至少来跟到了吧？结果从头到尾都没看到安堵，搞什么？然后还跟着一副好像我也有，我刚刚也很忙，笑死我了。你看我还在后面，哈哈，还在后面，好像一副也很辛苦的样子，你知道？其实我根本就整个打了一手好酱油，醍醐味。啊，快笑死！哎，我什么事都没做，哎，哇，赚好多钱哦！再一次。我快笑死了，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变这样，奇怪。再一次，再一次，再一次，不是刚刚我不小心跑到火车那边，哎，这没有办法的事。OK 啦，没关系，我们这次会注意的。哎，你们没有发现我这件衣服吗？那衣服是昨天的，怎么没有人说我脏脏啊？好不习惯。为什么没有人说我长长呢？耶，再来。人数可以一到六，哎。我先上个厕所，我上个厕所。Bye.
Culiacán. Los FM. Muy unidos, los pachucos. ¿Hola? Manejando sus Low Raiders y los skaters escuchando ska mientras todo. 我不知道啊，就。 没人点我，我也好不习惯哦。这一台是我的摩托车。 笑死了！看他一敢上来让我在，哎呦，这怎么没有左转呢？哎呦，我的妈呀！我快笑死了！应该会在这里。 哎，我差点就撞到了。<笑> Hello， 怎么样？有没有？哎，等我啊！我还没上车啊！走！哎，那后车厢都爆炸了。 会笑死。 Hello，Hello， 好啊，好啊，等一下。这一台叫屌王欸，有点屌。有啊，有啊，我刚刚有捡到。有字苗吗？那我还在这边爆头在干嘛？哎<笑>、欸，我发现爆头好像会加那个，欸，是 RP 还是什么 P 什么 P？ 总之不是 LP。 其实我们可以走内弯中的内弯啊，直接爬山上去，心随意动，我也是这么想。耶！我操！死掉了啦！ 剩下他了，哎，搞屁啊！<笑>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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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哈哈，我们死光了啦！好烂哦！哦，还是有1700，这就是车马费的意思。
这是一个车马费的节奏，搞屁哦！对，整个送头，不是我在讲，太烂了。诶，你怎么还在这？啊，你要跟爸爸一起送大脚妈走，是不是？还没走啊？啊？真的吗？不是，我们不应该直接开车进去，你知道吗？我们应该要先在外面晃一下。啊，直接就，啊，一进去我们就是，他们都没人嘞。真的吗？因为今天是礼拜二啊，要上班的上班，上课的上课，自然人比较少。哎，这是别闹了，根本来乱的，你知道吗？关掉好了，阿咪哦，妈妈，你知道你刚刚进来的时候门没有关呢？可是因为阿咪在睡觉，他也没发现有绕跑的好机会。你没有听到我刚刚不是在那边喊阿咪阿咪？我以为他跑出去了，然后后来我想说先确认一下，那奶奶捆他。这次大家不要闹了，我们一定要好好的抢劫好吗？根本来乱的啊！哦哦哦！阿咪就很怕啊，这样怎么当新港猫哦？身为一个北港猫、新港猫，不能怕的就是，我可以用视讯照它吗？念念，好可爱，照一下啦，反正大家都看阿咪啊。哎，我怎么勒个住了？我看一下，我们这次要去哪里？OK，我们要去这里。走喽！应该是没有吧。错路了，这里吗？怎么又停住了？开去哪里呀？我要甩掉警察，OK。我记得停在小路，他们就找不到我们了，对不对？
我们先躲起来好了。不小心撞到，谁叫他在那边走，不能怪我们啊！靠，警察怎么有办法进来啊？快跑！要带去哪里呀？完全 no idea。我应该已经甩掉警察啦。这里在拍片呢、欸，啊！警察还是找得到哦。只有我甩不掉警察，摔着。怎么办？我们甩不掉警察。要怎么关？要怎么关？要怎么关灯？快告诉我！我觉得队友都队友一定现在很后悔让我开车，你知道吗？哎，不要紧啦，反正我们最后还是甩开了。现在我们只要当个乖宝宝。我到底是跑多远啊，我的妈呀，兄弟们，我到底跑多远啦、啊？干嘛啦？你们在该该叫我揍你哦！哇，好远哦！耶、yeah ！终于开到了，啊！罗密欧屁颠颠，终于把车送达。
好辛苦哦。Well done. You are very resourceful. 我被夸奖了，他说我很能干。Really? I do. 耶、yeah! ！康 K， 哇，一万四哎！十二级了，十二级了，噔噔噔噔，十二级了，十二级了，噔噔噔噔。啊，那个 GATW 不喜欢，因为你知道的，我们。哎、欸，怎么样？怎么样？我们哈哈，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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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太好了！有啊，百天前的事。那。晚一点再去武器帝国买枪。等一下呢，我们要先存钱。怎么样？不错吧？哦，你按错了。哎，我刚刚超辛苦的，好不容易才把枪给偷完。哦，不知道。当觉得说很强的时候，我就会想放《世纪帝国》音乐。城镇中心遭到攻击。您需要更多的金矿，金矿不足，好久哦，我觉得在等都很久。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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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其实我也蛮喜欢机关枪的，爆头还真有点难爆。要是有狙击枪就好了，我比较喜欢用狙击枪。哦，好慢哦！伐木工，您需要更多的金矿。怎么还有音乐？哦，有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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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太好惹儿，哦，也是哦。如果有狙击枪的话，我就嘿嘿。不是我臭屁，我最强的就是狙击枪了。狙击枪要几级才可以买啊？我觉得我现在已经玩得有模有样了，你知道吗？哦，这个载入好久哦。我觉得我现在玩得有模有样，各位不好意思了。我现在也算是一个女飞贼了，有没有？啊！战局已超过，为什么会这样 ？Vasi Den Rose， 还不行吗？我觉得 GTA 这个读取真的很久，50-60。哎，为什么会变这个？哦喂，在做什么？好久好久的故事，
是妈妈告诉我的。我们来再来看一个差事清单，房联络，哎，好，我们先存钱好了。哎，我们要，天哪，我们有十万了，终于存到十万块，兴奋了各位，这是我人生的第一桶金啊。好，那我们来找工作。好，取得密码试试看这个。这个游戏的安全帽只有半罩式的安全帽，是不是？购买轻型。叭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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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叭！真的 ，video 炸满空。啊！叭叭。嗯？哇，我有听。哦，安全帽都是固定款哦。这一次我们一定要。好慢好慢，电脑真的好慢。我来帮忙他邀请玩家好了啦。安全帽的话，他在卖头安帽子的最下面名单。我们还没有，好慢哦。那夜深沉，人像爱情海边港，为人上班上相识，人下班时，嗯，是啊，爸爸有，爸爸很伤心哦。啊，他身上都是波波的味道啊！然后他绕了，嗯，好。噔噔噔噔噔噔，买摇杆玩玩看哦，不用吧？嗯，把门关起来，不然太吵了。哎、欸、啊啊！怎么样？可以开始了没 ？Hello, we are begin. 欢迎加入队伍，好了。啊！我的脸都一直很欠揍脸。好没品哦！哎、欸，太过分了！再把我撞倒、欸，哎，超没品！啊！
倒了，那台车干嘛啦？生气耶！车刚刚突然这样左转，真是超没品的。真的还是队友撞的，哭哭。哎，这边本进去啊。My contact needs to be able to get in and out quick. Make sure the entrance to the lot isn't blocked by your vehicle. 真的，一滩子血。如果有异音，就要先用普利珠。啊，联络人该不会坐直升机吧？等联络人来哦，什么时候啊？还在路上吗？这个要等多久啊？啊，来了来了。For the access codes, Humane Labs. All right. When I get the all clear, we'll give you the codes. Can I get sign off? We need to be sure about that.哎呦，这脸 ！That was you, right? Or someone associated to you? 你看我们两个表情都很欠打。我觉得玩家制作人物的那脸超好笑。火力也太坚强了吧！哇！开不出空，这要怎么打？
超难打的，这关超难欸，不行不行，跳出去跳出去，我们去简讲，我们去搞个简单一点的。我们去买枪，我们去买枪，这样不行，这样不行。哎，510而已。我们去捡一下枪，我们去捡一下枪。不用啦，他等一下就回血了。哎，我的车我们都停在路中央了。我看一下要去哪边买枪。枪要去哪里买 ？Hello Hello， 等一下，我们去买一把好枪，不然这样不行。不然我们都被打假的。哦，对啊，可是没有办法，他是这样子规定嘛。真的，我们要安全帽也直接丢地上，超白痴。我们看一下能不能买好一点的枪。手枪，战斗手枪，我们好像只能买战斗手枪欸。伤心，我们只能买战斗手枪而已。警棍、小刀、穿甲，就只有这三把都不能买。还是散弹枪。步枪要10000哦，感应式地雷，闪光弹枪，那把好骚包哦，重型闪的。哎，你们觉得买哪一把好啊？有没有推荐的？有没有推荐的？有没有推荐的枪支？冲锋枪，还是要买冲锋枪？好吧，不然我们买冲锋枪好了。我知道，我知道，我的意思是说，我们买哪一把比较好？你们有推荐的吗？还是说冲锋枪、特制卡宾哦？好，买了。嗯，需要大型。跳伞先买，跳伞。好，买了。Now don't get too crazy with that, you hear?
好，这一次有搞头了，我们再试一次。差事清单。好，我们来试试看。怎么样？我很敢花吧，对不对？不错啦，真是的。好，希望等一下我们也可以加入火拼的行列。不要，不用，不用。好啦，要买啦，等一下吧，我们等一下再买。等一下再买吧，因为你们说的时候，你们打字的时候，我已经来不及了。对啊，因为我住新港啊，现在大甲妈祖11点的时候准备要回去，所以我们现在这边会比较大声，会比较吵一点，那大家就多忍耐哦。糟了，又要等，我觉得GTA最烦的就是要等很久。没事，我们很敢花，现在都有一台摩托车了。我们什么都不怕，反正我们有了摩托车。什么？还是没有吗？超烦的。是。对，我们是冲动型消费，我买所有代鸟。好，走着。哎呦，没关系，就等一下，现在就已经人就是没在这嘛，大家不要着急，反正等一下我们再去买就好了。哎，怎么那么慢啊？烦死了，我的好友。嘿嘿，这样才会快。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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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早就来不及了。你们说的时候，我都已经在跑那个。这很难哦，嗯，没关系。终于可以开始了。为什么我那个走路都有点奇怪？Got a bit of a problem. Some asshole got wind of what we were up to. Apparently, killing a guy's closest associate puts a bit of a spotlight on him. Anyway, now I'm told they put a price on the professor's head, so we got to move now. Is that clear? Can we get going? All right. And remember, the professor's paying you, not me, not me at all. So keep him alive.Based on this inmate transfer schedule, Bolingbroke are expecting a new arrival. One of you is going to intercept the transport, make sure it doesn't get there. 这一片大概我买是1000，我1600那边。Making your way into the facility in its place, you'll be playing inmate and guard. 哇，感觉有点难呢。As long as it's useful, then make your way to the rooftops. I'll get on the radio and give you a path to the prof.
Meanwhile, the pilot will have picked up the plane and be waiting on the evac in the air. Whoever stole the bus will be bypassing the prison and torching it somewhere discreet. 晚安，晚安。After that, it's just a matter of getting the guy out of the plane and getting him onto the plane. Everyone flies out of there except for the bus thief. Professor Reshkovsky takes control of the plane. The three of you on board take a jump. The professor's out of U.S. airspace and reunited with his precious car. 听起来好难哦。Should be the easiest money you'll ever make. Speak soon. 听起来就很难。什么？我要爆破组！奖励是40万，一人10万哦。真的假的？要怎么按就绪啊？因为我什么都不能按啊。爆破组开直升机哦，飞机驾驶太棒了，耶！感觉这好难哦，有点紧张，怎么样？所以我们要先拦截排定时间出发的移间巴士。为什么队长可以拿这么多钱？不公平！队长一个人就拿20万，不公平！为什么？为什么队长可以拿这么多？不公平！好歹我也开了飞机，应该要多一点。我要开飞机吗？我要去开飞机吗？哦，原来是这样。他们确定要让我开飞机吗？他们确定要让我开飞机吗？实不相瞒，我不大会开飞机耶。我们要去哪里啊？有有有，我在开了，我在开了。我
们不是要去开飞机吗？飞机挥挥挥。对不起哦，我们今天鞭炮有一点大声，希望大家不会介意。哎呀！三宝开车就不是办法哦。可以啊，可是我不大会玩哦，我先告诉你们。诶，我是不是要走这？假的，抢飞机会被通缉吗？那我抢得到飞机吗？没关系，我们有特制卡宾，刚买的，应该是没问题。好像没有走对。我的账号是 LMOPDD。哦，真的哈，好，那就好，因为我怕你们会觉得吵。欸，到底要走哪啊？我好纠结哦。欸，我看一下啊。欸，他骗我，不是走这。哎呦，我的妈，迷路惨了，迷路惨了！这谁家的 GPS 这么烂？无言呢、欸，无言。我用键盘玩。然后接下来我们要去哪里？完了完了完了！其实我不大会开飞机，让我想想。还飞不起来，怎么办啊？欸，为什么飞不起来啊？我的妈呀！
不行啊，我机头拉不上来啊。哦，因为我数字键卡住了。OK OK。你们有没有觉得这飞机好像不大行的感觉啊？啊！完了，是我知道了。我已经尽量很快的到嘞、欸。糟了，我们赶快跑掉，不然人家会骂我们的。这不是重点，重点是我们赶快出去，免得被人家揍。当他们要开麦的时候，不然这样好了啦，我们先自己开房这样。我们自己来开一间。但我们再去加别人的好了，其实我也不知道怎么弄。哦，这个也感觉不错。走吧。哦。没有，我第一次玩。噔噔噔。没有，因为我的键盘是机械式键盘，然后它的数字键跟方向键是在一起的，你要按那个 Noon Lock 才可以切换，所以有的时候就不好切换，没有办法。哎，逃狱事件感觉很棒。哎，早知道，真的。真的，他一定是这样想，我看出来了。早知道把刚刚的那个再调低一点，那不是办法啊，好难哦。不是，我跟你说，我这样讲你们听不懂，我把它弄下来给你们看。我的键盘比较特殊哦，你要按，例如现在这个是方上下左右键的模式，然后呢，如果你要按像刚刚飞机的话，你要按这个切换，你才可以按这一些，这是比较麻烦的，给你们看一下好了。就是因为我是机械键盘，所以会比较麻烦，这样懂吗？你看，我的方向键、数字键跟 Home 键是全部连在一起的。所以你要用方向键就要用这个切换，所以有的时候在按的时候就会比较麻烦一点，因为这是我这个键盘比较特殊的地方。这样你们应该比较理解了齁。At Bravado, we don't just make cars, we make America. Farms, fields, football.是呢，啊，又来了！我不想看这个哎、欸。You got a bit of a problem. Some asshole got wind of what we were up to. Apparently, killing a guy's closest associate puts a bit of a. 又要再看一次，好，这次我们知道要怎么开了。OK。They put a price on the professor's head. So, 所以就比较麻烦一点。Can we get going? 对，这个键盘比较麻烦。Professor's paying you, not me. Not me at all.
so keep them alive. Based on this inmate transfer schedule, Bolingbroke are expecting a new arrival. One of you is going to intercept the transport, make sure it doesn't get there. Two of you are going to be taking our prison bus. 这个是哪一排的键盘啊？我也不知道哎、欸。其实这是人家给我的。Stay in character as long as it's useful. Then make your way to the roof. 我就一直用到现在。I'll get on the radio and give you a path to the prof. Meanwhile, the pilot will have picked up the plane and be waiting on the evac in the air. 这个其实是人家送我的，我还跟人家挑三拣四，是不是不礼貌啊？而且它的确是不错用啊，就是这我自己比较不会用它。Professor Reshkovsky takes control of the plane. The three of you. 呀，这个键盘其实还不错哎，你知道吗？而且它很亮。And reunited with his precious car. Simple. Should be the easiest money you'll ever make.Speak soon. 啊哈，这一次如果让我开飞机的话，喵喵。啊，我变成犯人了，我还可以当飞机驾驶吗？不是，刚刚飞机离好远哦。我也想要当飞机。好啦，那我当犯人吧。棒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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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棒！啊，犯人好丑哦。犯人走路就好啦。好伤心哦，我只能当犯人，我要搭上移间巴士。间巴士。Ground team, when you get to the bus, the officer's driving, the transporter's in the back playing inmate. 这一次我知道要怎么玩了啦。OK 的啦，我一定是个好犯人的，大家等着瞧好了。So keep your heads down, got it? OK, get to work. 真的假的？没有关系啊，我觉得我跟你说哦，我们既然是北港人或者新港人，我们就不应该怕这种东西，你懂我的意思？这对我们来说是 no problem。它在前面那边是可以转的。从这边上去吗？我有点搞不清楚。虽然有爬爬够，我还是觉得我有点看不懂。真的，我也很担心，你知道，手贱就开枪。我很明显是上一场的战犯，所以刚刚我跑很快，免得被骂。
哦，他给的任务都很远欸，我的妈呀，难怪其他人都会在那边刷那个毒品。真的吗？对啊，我的滑鼠比中指，因为我们是侠盗猎车手嘛，我们本来就不是好东西。哎、欸，是不是快到啦、啊？还是还没？哦，这个真的很远哎、欸，会不会来不及搭上一间巴士啊？哎、欸，他这个。这个任务真的很远呢、欸，我的妈呀！好，我们要下交流道了。啊！啊！我的摩托车！啊！我又被队友给碾了。伤心，为什么东西都会瞬移啊？这个是房主的问题还是我的问题？哦，超远欸，我的妈呀，而且安全帽还掉了。耶、yeah ！好了好了好了。好，等一下等一下，我们要先做。哎、欸，为什么都会瞬移啊？这是什么原因啊？好怪哦、喔！哎呀，是我的网络问题还是他们的网络问题？我其实有点搞不大清楚哦。彪哥。还是因为没有开垂直同步，那我们要不要开个垂直同步会比较好一点？我双方不同步就是这样。这人会不会开车啊？什么都撞的。GTA 5会实况多久？我不晓得，我应该还可以再玩一个礼拜吧。之后我可能就会实况的时候是玩别的游戏，然后下线再玩这个。我不晓得，我不晓得啦。哦，是网络问题哦。这也太好笑了。哎、欸，啊！我停的。Okay, get to it. As long as they think you're an inmate and a guard, they shouldn't raise the alarm.I said shouldn't. Mierda! You fucker! Hey, 为什么会发现啊？到底要怎么玩啊？我真的不理解，我一直死掉。我不理解为什么会这样，到底怎么回事啊？没有啊，我没有拿枪啊，我什么都没做。我不了解我到底做了什么。
可是我就是设一下 GPS， 然后他就攻击我啦。好怪哦！哎呦我的妈呀！可是我跟他根本就不同步啊！我好吧，再试一次。好，所以我是离他太近。OK， 好吧，再一次。这车子开得超奇怪的。所以我不可以设 GPS 哦。好吧，那不设 GPS， 我要怎么找他？哎呀，没事啦，偶尔就是这样嘛 ，OK 的。好，我们再试一次。这车是开哪？他是那个还是怎样？他怎么飘进去的啦？好烦哦、喔！我刚刚就是看完地图，然后他就开枪啦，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就跟你说我不晓得为什么。现在连小地图都不能看。Okay, get to it. As long as they think you're an inmate and a guard, they shouldn't raise the alarm. I said shouldn't.你看，他就一直瞬移，这怎么玩？而且哪有警察走在犯人的前面啦？哥了么的嘞！怎么开枪？为什么要开枪？你看是不是？就不是我开枪的吗？不知道怎么打、啊、哦，我的妈，我真的看不懂哎。
他自杀了。所以现在我们要干嘛？我其实不大懂。我不要玩这个任务了。第一看不懂，第二他一直在开战，我根本不晓得到底要怎么办。而且不是说不要开枪吗？为什么他还是开枪了？我不了解，我完全看不懂这个在玩什么。是我太智障还是怎么回事？他。而且刚刚已经没有蓝圈啦，我其实真的看不懂在玩什么。但是我还是死掉啦，不行，这是怎样？我太智障还是怎样？对，但是他开枪了不是吗？那一个人，我本来想说解一次看看的，可是我一直没搞懂这个到底是在干什么，而且我完全没办法解。可是他这样子开战，我们就没有没有。刚刚不是被识破了，刚刚是他突然开枪的，不是不是。是吗？那我们这里解一个好了。那我们十二级的也可以自己解。好烂哦，受不了哎，根本看不懂。是啦，可是它的标示是很不清楚的，其实我不晓得应该要怎么做，你知道吗？例如这个到底是门要进去还是怎么样，总之我看不懂。This is a courtesy call from Meriwether Security Consulting. We're expanding our domestic operation and...我们自己弄一个好了，好烦哦！被他搞的兴致都没了。我们要怎么样开？才是。查新官网哦，我不晓得，我知道一定会被识破，可是我不晓得啦。我总之我看不懂那个在玩什么。查新官网在哪里？我们去看看。别人的任务搞得好烦哦，心情一直差起来。我今天刚刚跟他们说有麦的在玩，不然听不懂。OK， 好，你说我们，你说那个是在哪里啊？我不晓得欸。R 制作或 R 认证哦。好，我试试看。你说 R 认证，可是我好像没有看到 R 认证欸，你可以告诉我 R 认证是什么东西吗？因为我没有看懂。
你说 R 认证是什么？ R 认证在哪里？游戏吗？我真的看重点是我没有看到 R 认证或 R 制作 这几个东西， 我不晓得在哪里。我现在在他的官网了。好，是这个吗？好像也不是啊。Lockstar， 这个吗？好像也不是，在游戏里面。哦，干，快被你们气死了。不是，是刚啊，你们可能搞错我的意思了。我要讲的是，哦 ，Shizer， 我觉得我根本有代沟哎，知道怎么跟你们解释。刚刚有一个玩家说他可以，刚刚有一个玩家是说他说可以卖钱啦。我现在不是在说，好，算了算了，我们都先暂停吧。我实在是觉得有点受不了，不要把气氛搞僵好吗？你们没事的。我来用油气充填好了。对，我是要换钱，然后你们一直说，好啦，没关系，我们等一下，等一下结束，我再来用好了。卡宾步枪，没有，我只是想看一下。没关系，没关系，我等一下关台，我再去看吧，好不好？真是的，我已经被刚刚的那个监狱的任务搞得有点不大爽。不用了，我等一下关台再去找。正在加入。我跟你说，我如果开台又开 RC 的话，会非常非常的乱。你们有没有想过，为什么实况组大部分都不会使用语音跟你们一起聊天？你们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并不是说会怎么样，而是你如果这么做的话，会整个很乱。就像为什么实况组都不愿意跟玩家一起，就是分红抽五个组。你知道为什么实况组都不大跟玩家一起组队一起玩吗？因为总是会有人，就是你懂我的意思吗？总是会有人在吵架，那是真的很麻烦的一件事情。会不会太快啊？有点是死啦！你们一定都没有想过，
绿点在哪里啊？怎么找不到？我操，那么远哦！那有办法？对啊，对啊，因为真的是会吵起来，你们可能都没有想过，你们都会想说实况组很小气，实况组很怎么样，很怎么样，可是你们都没有想过是你们自己会吵起来，然后到最后我们实况组什么好处也捞不到，因为你们可能就彼此相互的生气，然后之后就不会再来看台了。所以其实为什么说我们为什么我们都不肯组你们，最大的原因其实是在这里，并不是说我们小气还是什么，你懂我意思吗？这个通常实况组不会告诉你们，他们就会只会告诉你说啊，我们不想组还是不想怎么样。对，是因为并不是每个人都是乖宝。我们要走错地方了。啊，算了，有地图他也看不出来方向，也是对。对啊，大脚妈祖快到我家了，真的，所以。没有，我没有生气啦，我只是刚刚被那个任务搞得有点烦而已。可是有的时候真的不是说我们不开 RC 还是不什么不什么不什么，你懂吗？而是如果说今天有吵架的话，你们就不会再来看台了。那你觉得我们实况组想要让你们高兴也没办法，结果大家都在吵架，那是不是也不好？所以是跟你们说一下，真的这个好像比较简单，可是。那为什么？对啊，没错啊，在那里啊。为什么我就那么远？没关系，没关系。这个任务我就解过了，保证会完。没有，也没有说不开心，是你们自己吵架吵一吵之后就不会再来看台了。那你说我们实况组有啥好处啊？对不对？对啊，你没有发现以前像卤蛋啊，以前不是也是会跟玩家一同同乐吗？可是你有没有发现他现在也不大会理观众了？为什么？是卤蛋的问题吗？不是，是观众的问题，因为你们会吵架。我需要等你们吗？我好像快要到了，兄弟们！啊，过头啦！拿下一个路口转也可以。看来应该是不需要。对啊对啊，像我们实况组没差，但是你们吵架就不会再来了，然后我们就会觉得衰，你知道吗？哎，来，好，你要回去了，好，拜拜。赚钱赚那么久不会啊，就是游戏嘛，就是 game。哦，好远哦。我都还没有，我也找了要协助运送。那我来当司机，我来当司机了。有没有人要让我载？我去，不好意思，你确定要当司机吗？我是被弄掉，快来快来快上车，大家快上车！我操，后面那不是火神机枪吗？对啊，不要再把我摔死！不会啦！哇，吓我一跳！我们又昨天买到机车了。哦，我去偷的。我不问你话的，我不问你话的，你跟谁骑车？
我去。可以开计程车赚钱，真的假的？耶！辛苦啦！辛苦啦！我简直是偷毒品的达人，各位不好意思了。哎，怎么长那么像美男子？你有看过长得像皮卡丘的美男子吗？现在你看到了。好啊，好啊，你想问什么？他也叫皮卡丘。哎，好多钱哦！天哪，发达啊！我们再打一次吧。没有在做其他困难的，我可以帮你们了。真的假的？抢一台计程车，按一可以接载客任务哦。任务也缺钱。真的。做深度连线那个蛮困难。GTA 5应该来个麦卡贝大联盟。有机会的话，怎么样？哎、欸，我的摩托车骑得不错吧？欢迎朋友。不错。只要是加了涡轮，哎、欸，真的还在涡那个涡轮都连线，我靠！自动邀请。我的电脑是电竞用的吗？还有怎么可能？是实况用的。哎、欸，疯狂计程车我超强哎、欸！哎、欸，疯狂计程车我超强哎、欸！不开玩笑，简直是疯狂计程车的达人。Think， 我们要出发喽！预备，走着。哎，有了有了，我自己有摩托车。江龙又开始骑远一点，他发现他骑弯骑了错的路。啊哈哈！啊，累惨了，好痛哦！再来！不要下车啊！不要下车！哎，在哪里打？打屌王的爹！好，打完毕，报告。哎，怎么又开车了？给你开，给你开。好，谢谢。赶快上车啊！快点，快点。哎，我什么事都还没做就……哎，右边的载我，载我！快点，我被打了，快出发，好痛！生命树没了，快跑！快！在我操！他可以在车祸当中杀出一点。哎、欸，这个车主是喝酒了吧？你喝多少？装甲车，安心安心。是装甲车，确定哦。我瞧着不大可靠，我觉得我要飞出去了。开实况有什么要注意的？我不晓得、欸。我去。我是选醉了。啊！我们是不是要下海了？啊！确定是装甲车哦！我不要装了，他500万，跟房子一样贵，很强的。啊！我们被超车嘞！
前面那一台，前面那台黄色的有事吗？啊，被打了！这样躲在车里面啊，不然就直接在后面，躲在后面，对，放后面，小心点。用撞的就好了，你那么勾引还下来打他？那你撞的也可能会被晒到爆，好不好？他不是装甲车吗？火力够啊！树树，好笑。那火力压制啊！哇，你也太惬意了吧！我看我们就在车上等他好了啦。哎，你好了叫我们呢，我们在车上等你。我觉得你们应该没人会录新笔记本。录新一下。但死在这边卡住了，我去！我看到人可以撵了，买照。完蛋！要死人，死人，死人！但是我过去很快的。是吗？皮卡丘！我要叫皮卡丘啊！好了，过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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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了！我靠，你这种对策有没有搞错啊？怎么样，我撵人蛮专业的吧？啊，前往机库吧。真的，我也觉得那个火神有点屌。这个车为啥那么滑、啊？哎、这个车好滑哦！这只是装甲车，又不是跑车，而且刚下雨才下完而已。靠，前面一个弯道还追不到罗密欧。怎么样？怎么样？开车技术还是不错的吧？这个开枪会引到警察吗？不会吧？这个动物好像不会吧？超车成功！我这个超那个的啦。没有，我现实上开车不这样的。不会，我要被撞得很惨，好不好？啊！不是那个的吗？不是那个的吗？超车成功！啊靠北！走错路了！你开错路了！我们要起飞喽，兄弟们！
么多要打，哇！好像我下去解决。这是要去哪里啊？我看一下。我看到了。烦死了。欸，不能进去欸，怎么办？有个小跳台可以跳进来啊。我们前面有一关，就是从左边飞进来那里。哦。我在表演翻滚伞子弹，我操！你这个车滑的实在是太不科学了欸。天宇路滑吗？哇！我这样慢慢杀，也把那人杀完。哪边啊？都没瞅见。怎么又飞出来了？可能是因为是会一直升啊，飞不进去欸。哎，终于飞进去了。哇，榜首终于来啦，这倒没子弹了。糟了，我发现好多敌人。我追了供应商了。追飞机啊！干爆就是追的。还有谁没有碾到的？追飞机哦，要追飞机吗？
天空有飞机，那我们要怎么追他？欸，他好像已经死了。欸，哇，那我们要怎么出去？哦，除掉供应商哦。哇，这边都出不去耶。欸，哇，出不去耶。欸，哇，出不去耶。欸，为什么我们出不去？我要回任务了。可是我没办法从这边出去啊。欸，为什么我没办法从机场出去啊？要从你进来那个地方旁边有个自动门可以出去。什么？我一直找不到路。欸，再打一次，我刚刚真的找不到路。欸，我从头到尾酱油到底耶。欸，不是刚不是黏了很多很多帮会吗？是没错啦，我也只会黏人而已。除了黏人没有任何的功效。哦哦哦哦哦，你的意思说我们进去要用飞的，然后出来用走的，是不是？进去用飞的啊，出来用走的，这样。哪有这种事，好烂哦。飞机。真的，我们就一路这样。等一下车子让别人来开。让别人来开。我开的不错吧各位。欸，不是，刚刚那个车非常的滑，我真的没有开玩笑。这不是我的问题，啊，那车超滑的。这是下雨天的问题啊，不是你，不是车的问题，也不是你的问题啊。是看那个照的汽油，它也会这样滑，好不好？好怪哦。好，等一下我来存钱。哦，真的吗？哎呦，哎呦。哦，我知道了，一定是地板小精灵搞的。啊，怎么那么快就十二点了？啊。我才刚开始觉得有点熟悉耶。没什么卡晕，卡晕的。刚刚那个是谁的车啊？那是骷髅。啊，不知道。欸，为什么我的画面都一直停留在上空？这是所谓卡云。我好像也在这里。卡云端的。哦。我们在打机场。想要做抢劫的。欸，我问你们，你们昨天有看那个波克隆吗？觉得打的还 O 不 OK？ 感觉什么事也没做，然后就可以，就十二点了。GTA 真的好杀时间哦！天哪！欸，这时候卡云端要怎么办？
看要不要重开，或者说你再邀这个下线再上邀这个任务邀我们这样。看你呀、啊，这样子。重开游戏再开，哎呀、啊，我先重开好了，感觉要读太久了。好，我去重开。啊我因为我从来没有因为我从来没有主持过。哦那个是等配对哦。哎我还重开。哎没关系我们叫网友上来。真的假的？IDS 是什么啊？会不会太吵？就是我在讲的时候会不会太吵？因为我还蛮担心的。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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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错啊，我都把你们当兄弟耶，我都把你们当兄弟，当然是兄弟们啊，对不对？观众们就不一样了，观众们就觉得好像，哎，跟你们有点距离这样子，讲兄弟们就感觉很不错。好啊，好啊，好啊，好啊。哦，拉迪赛，拉迪赛，哦，那就好，因为我之前没有主持过，我就是，我之前没有主持过，我就，哎、欸，你们觉得那个民间故事好不好，好不好听啊？就是还感兴趣吗？就是像这样子的故事，你们喜不喜欢啊？有啊，不可能那个女生玩，我也有玩，好不好？哦，红裙接炸弹，哈哈，超白痴的。是啊，而且我一直把你们当兄弟耶。你看，我从来不会跟你们说啊，我观众怎样，我观众怎样，我都会说我兄弟们。哦，对，望月杀、望明杀，好吧，下次来讲啊，超白痴。他的衣服肩带一直掉下来，哎，我只好帮他，嗯，懂意思的。跟屎有关的你都喜欢，所以你喜欢。刚刚戴着耳麦，默默的坐在，哈哈。啊，你就直接讲啊，你又不说。哦，我现在钱超多哎，快存钱，存钱，台金股。哦，一下赚好多钱哦，哦，十万呢。对啊，这个游戏真的读超久，美中不足的地方。好，我来开，我来开差事，进行差事。算了，我们来夺取好了，石油对决。好笑哦、oh, 好啊好啊哎、欸、那个车子还在不在啊快点快点对啊你可以直接讲其实你不用客气因为
因为不管怎么样，反正你知道，我们都知道的。哎，石油对决可以好多人哦。我们来试试看好吗？感觉很多人呢，对，我要变成两个，那我不要，呵呵，我才不要打架嘞。Hello， 我们来线上。Hello， 开始。Is anyone there？制作。Get a life, weirdo. 好，油气冲天。那我们要存40万，然后去那个。哦，因为我就想说，因为我想说，既然是跟大甲妈祖有关，然后。就来讲一些。哎，不能自己开吗？因为我想说大甲妈祖嘛，所以我们应该自己来搞一些，你懂我意思？我的差事。GTA 5大概15000-16000吧，我就想说讲一点故事哦，不要让你们太无聊哦。为什么我不是主持人啊？为什么我要怎么样才可以当主持人？欸，谁开台啊？因为我不晓得要怎么开房。傻到你这哦，那怎么办？谁来开？谁来开房？哎，这是我的布布。帅哥，快上车！我们来去抢劫。可是我比较想要去抢东西耶，我觉得抢东西比较好玩。是啦，哎，你让我邀人，你让我邀人好不好？可以邀啊，你可以邀啊，你可以邀啊，我开放可以邀了。我想说邀邀观众啊什么的，这个只有四个人猜字而已。好数了，关掉。什么东西13000？什么东西13000？那你应该 OK 了。啊啊！出花。对啊。有机会再来跟你们讲一些其他的故事，看有什么东西。三宝到底是怎么崩溃？
这个地方很简单，找地方躲起来就有人来扎你，对吧？活下去。躲起来啊！这是玩躲猫猫其实吧？不是，很多人要来杀你啊，躲猫猫。哎、欸，我好像看到有人了、欸。躲这边呢、啊？哎、欸，我狙击镜要怎么打开？哎、欸，狙击镜要怎么打开？狙击镜，我是用那个摇杆，要不知道。你拿一个火箭筒都给你打就好了，我们还玩个屁呀、啊！好，然后他拿火箭筒，我们还玩什么？真假的？不要啦！为什么要杀你啊？我们只要生存就好吗？这个很难，有直播了。啊，直播要打多久？耶、yeah, ，第一波。可是我 SSD 虽然不错，可是我觉得它容量不大。像我的 C 槽也是 SSD， 可是我觉得有的准备时间就可以到处拿一下武器，这个防弹衣啊、血包之类的。可以躲到这个房子里面了，房子里面不要多地方躲。慢慢冲到房子里面的。嗯，晚安，晚安。Get out of here before you get hurt, you hear? Eat them! 这家伙打成那样，对呀、啊，那拿火箭筒根本没在怕。你看你，那其实是在，今天一打的是 CS 对吧？啊，我们还在旁边看。CS 在打。哎、欸，人都杀光了，我们要杀什么啊？留几块肉好不好？还有敌人呢，小心呢！你那个翻滚怎么滚的？瞄准的时候按跳，瞄准的时候按跳。耶、yeah! ！这是三子弹。这是一个三子弹的动作。至少我有杀一个人。真的。不行，这次我们一定要杀到人。没防弹衣，没补防弹衣，没血补血。要找地方躲，先说真的。被吸牙啦！快跑，快跑！
怎么没人出来啊？怎么降第三波了？哎、欸，我杀了四个，我要规定他们不可以用那个。有补包吃吗？我要吃补包。我忘记几关下来会有直升机哦，那个，等有直升机之后，你们这样躲到屋子里面吧，别秒打不到。他们来了，我们就打他们。怎么都没人？哎、欸，你不要用火箭炮哦！我没有啊，我打针机的，打针机用火箭炮啦，打针机用火箭炮啦。哇，打针机不用吗？直升机来了啦！所以我准备用火箭炮啊。我操，路都冷了，感觉那个位置这样打不到什么东西。什么事都没做。我都杀不到人怎么办？有没有好位置？那我先躲起来吧。不是啊，有没有什么好位置介绍一下？开始有直升机，等一下会有两个直升机，然后之后就三个直升机。敌人在哪啊？我都一直被打，他被打成智障了。哎，都无人。啊，有车来，好几台车。我们后面啊。怎么都没有人？不是啊，大哥，我也想杀人，可是杀不到。好多人啊！我操！怎么这个不是我杀的？后面的，你换前面。哎、欸，为什么不能跑啊？打鸡鸡，打鸡鸡！我在哪里的人啊？我耶，杀到人了！现在一半而已，现在很多人杀了。欸，我杀了三个。Reloading， 先吃补包。好。到了敌人从那边出来，啥都没打到，突然觉得他那个位置好棒。我没有，这边有人哦。啊，有人死亡了。
啊！我杀了好多人哦！终于杀人了，开一张啦，兄弟们！有啦，有看红点啦。我们终于开张了，而且敌人一直前仆后继的来让我打，哎，人真是超 nice 的。对啊，那个敌人还会假死，就是他啦，他刚刚假死，超坏的。哎，他们在打啥？对啊，排队枪毙！哦，哎，我刚刚杀几个没看，没瞧见。进行下一波。耶、yeah ！这一关可以在里面买饮料啊，买饮料可以补血。那地上这是什么？骨科剪哦。要开始，要开始。在这边等他们来。让他们自己排队来。耶！有傻逼一号被我打了。耶！有傻蛋二号让我打了。我杀八个，嗯，都是这一堆啊，看看这一堆。啊！不要走啊！哇，我等一下可以复活吗？我刚刚没有走好。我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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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完蛋了！哎、欸，我们等一下还可以活下来吗？哦，我看到，我看到会重生，太好了！哇，两个直升机耶、欸！不客气，不客气，不客气。怎么？哎、欸，敌人在攻坚，我们还先喝个饮料这样。想去另外一边，然后靠墙按 Q， 然后就死啦、啊！我贪打嘛，我直说了。我靠，这不是黄金火神机枪吗？是这个样子打的吗？是这个样子打吗？没有，不是重播，我们在。还有三波，加油，我们可以的。还可以买饮料，超扯的！哎、欸，我被打了！哎、欸，你先去死！超扯的！
一下就死，我一下就死，怎么可能？不科学。完了，可是我这次没有潘达。完了完了，哦对啊，今天玩很晚，我去上个厕所。我去！谁杀他后面的？啊，对不起，我要听到后面。我靠，我被太弱了。有一种在看你打的感觉，走位之飘逸耶，天哪！所以你的100多级不是浪得虚名。对啊。他好专业哦，杀了你！敌人啊，敌人拿火神机枪了啊。好，等他过来，一过来我们就杀他。哎呀，人死了。好，挺好的，这样。晚安，晚安。啊！就等你。耶，杀到人了！他还没死，他骗人的啊！想唬我，还会炸死。我也想捡火神来用。啊，走错了！
火神机枪了。耶、yeah, ！我杀五个，最后一波，还捡了块钱。小心，这次有的火神机枪的敌人。快笑死了！谁来我打谁？我杀了两个喽！哇，好多个人来哦！放他们进来，我有火神机枪。好，再给你过啊！我不哭了，这人太多了。来吧，来吧。直接处理直升机了。OK。有那脚好像还在动。超酷的火神机枪！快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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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靠！这边是涌了一堆，还好我有火神机枪。就是有坦克你会更爽。神机枪太帅了啦！打那个哇，三万块都可以捡了，耶、yeah！ 啊！以前生存直播就是两万块而已，现在三万块，你要玩生存战吗？不要了，差不多该休息了。嗯。好，我们来放棺材之歌，预备，起。